在开始之前呢，先给你们看点东西啊，就是这个护甲值。你看，顺便一提，以下的测试结果呢，仅在测试服上啊，不代表最终的成果。那么呢，我现在是500万的护甲值，我是怎么做到的呢？首先呢，我们得感谢一下玉璧，感谢哦，双引号。你可以看到吸血生物它这个条件啊，达到了惊人的11体。同时呢，我插了两个防御的插件，一个效能插件，而且护膝这里你也可以看得到耐心满满，然后也插了两个防御的插件，所以说才能达到11体，要不然根本都不够。然后枪套这里的话，选择了加暴击概率、暴击伤害和武器伤害的选项。手套的话就一体一火精英伤、步枪伤。然后面具背包的话没办法啊，为了凑两体啊，所以说选了两个贝泽桃符，击杀会15%的护甲，然后再加上那个吸血的天赋，回家一次性能会40%，还是很可怕的。你可以看到我面具有个极品40%上的精英伤。我本来面具可以选择加精英伤加暴击的，然后但是为了凑11体，没办法了。枪套的话，本来想选这个嗜血的天赋的，你可以看到，如果我再加个攻击插件的话，就可以上9火了，然后就可以触发了。但是呢，我的插件位不够啊，没办法弄到9火11体。再次提醒一下，这套装备呢是为了测试新改动的天赋，所以说很多地方都不是很好。然后你可以看到我现在的一些数据面板的数字，其实这个武器伤害还行啊，然后暴击概率至少也不是个位数，爆头伤害也80%多以上，还是可以的。虽然说武器伤害加了16%，步枪伤害加了28%，但是呢，精英伤只有可怜的45%，因为只触发了4项天赋而已。各位有兴趣的话，可以来测试服无限装备，然后来测试一下11体、9体的这些天赋的搭配。接下来呢，这个是实战的演示，你可以看到我把他的护甲打掉，然后又击杀了我的护甲，啊，增加的还是很多的，对不对？那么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上挑战本啊，单刷挑战本看一下它的生存能力。然后你会发现这个挑战本的实况极其的恶心，极其的虐心，各种冲脸的兵，还有无人机，还有机枪哥，还有狙，还有机器人。然后视频后面呢，我会放一个极端啊，极限火的单刷视频。Medical assistance needed. Agent down. Wreck them.
万一医生跑掉了，哎哎，回来回来回来，扣药。快把我打，快把我打残！对对对对对，就这样，就这样，就这样，很好，一顿猛烈的输出。nice，机枪哥再见吧，今天是你的末日。我要怎么跨过去？噔噔噔噔，这个卡，哎呀，不好卡，睡觉。让他搞定了，好快呀！哇，真的，狂战士的效率真是不一般。然而问题就在于，我血回满了，什么鬼？回满了就不好玩了。那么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喜欢的话不要忘了点赞、硬币、收藏、加关注、加分享哦！更多的全金二视频尽在安林的YouTube、哔哩哔哩还有微博。